温颖莎到底给王楚钦吃了什么迷魂药？今晚王楚钦的状态好到爆炸。哎呦喂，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今儿个咱们得聊聊体育赛场上的一段佳话。就在昨晚，王楚钦的状态简直是炸裂了整个赛场，让人直呼这不是人啊，这是神啊！不少观众和评论员都看得目瞪口呆，心里头那个惊讶劲儿比吃了十个柠檬还酸爽。更有甚者直接调侃说，温颖莎给王楚钦吃了什么迷魂药，今晚王楚钦的状态好到爆炸。哈哈，这玩笑开的，咱们继续往下瞧。王楚钦昨晚的表现那可不是盖的，赛场上他犹如一匹脱缰的野马，奔腾不息，无论是进攻还是防守都游刃有余，仿佛每一个动作都经过千锤百炼，精准无比，观众们看的那叫一个过瘾，掌声欢呼声此起彼伏，仿佛要将整个场馆都掀翻得底朝天。那么问题来了，王楚钦这状态到底是咋来的呢？总不能真的是吃了孙颖莎的迷魂药吧？嘿嘿，咱们得理性分析，不能撒起哄。王楚钦之所以能够有这样的表现，背后可是下了不少功夫的。据知情人士透露，赛前那段时间，王楚钦可是拼了命的训练，无论是体能还是技术都进行了全方位的提升，每天的训练量那简直是高杠的，让人看了都心疼。但王楚钦愣是咬牙坚持了下来，这份毅力和决心可不是一般人能比的。除了自身的努力外，王楚钦还得到了来自队友、教练以及现场观众的支持和鼓励，这些积极因素就像是一股股暖流，源源不断地涌入他的心中，为他注入了无穷的动力。在赛场上，每当他遇到困难时，总能感受到这股力量的存在，让他瞬间充满了斗志和激情。而在这其中，孙颖莎作为王楚钦的队友，她的存在无疑也起到了重要的作用。虽然咱们不能将她的功劳简单的归结为迷魂药，但不可否认的是，两人之间的默契配合和相互激励，确实为彼此在赛场上的发挥增添了不少助力。在赛场上，他们就像是彼此的左右手，配合的那叫一个天衣无缝，让人看了直呼过瘾。网友们对此也是议论纷纷，有的网友说王楚钦这状态简直了，孙颖莎功不可没啊。还有的网友调侃道，这波操作太溜了，孙颖莎是不是偷偷给王楚钦充了电啊，哈哈。这些评论虽然带着些许幽默和调侃，但也从侧面反映了网友们对王楚钦和孙颖莎这对搭档的喜爱和关注。总的来说，王楚钦昨晚的状态爆棚，并不是因为吃了什么迷魂药，而是因为他自身的充分准备、团队的默契配合以及现场氛围的激励共同作用的结果。这样的表现不仅令人振奋，也让我们更加期待他在未来的比赛中能够继续创造更多的辉煌。毕竟嘛，一个努力、有才华又懂得团队合作的运动员，又有谁不喜欢呢？王楚钦和孙颖莎作为中国乒乓球队的优秀选手，虽然他们在不同的项目中比赛，但也有许多共同点。以下是他们的六大共同点：一、年轻有为。王楚钦和孙颖莎都是年轻的运动员，在国际比赛中展现出了出色的实力与潜力，是中国乒坛的未来希望。二、技术全面。两位选手都具备扎实的基本功，技术风格全面，能够灵活应对不同类型的对手，他们的比赛中经常展现出极高的控球能力和战术意识。三、顽强拼搏。王楚钦和孙颖莎在比赛中都表现出极强的斗志和毅力，无论面对怎样的逆境，他们总能全力以赴争取胜利。四、团队合作。作为国队成员，两人都在大赛中参与团体比赛，展现出良好的团队合作精神，能够与队友默契配合，共同争夺荣誉。五、荣誉积累。王楚钦和孙颖莎均在国际赛事中获得过多个冠军头衔，代表中国参加世锦赛、亚锦赛等重大赛事，成绩斐然。六、积极向上。两位选手都展现出积极的态度和良好的职业素养，不仅在场上努力拼搏，也在场外不断学习与提升自我，展现出良好的运动员形象。这六大共同点不仅体现了他们在乒乓球领域的成就，更反映出他们的职业精神和对运动的热爱。早起的鸟儿有鸡吃，不是早起的乒乓球冠军有炸鸡汉堡吃。今天一大早我就被一条劲爆消息炸醒了，咱们的乒乓球世界冠军王楚钦和孙颖莎在亚锦赛前居然搞起了深夜理发，
和清晨垃圾食品双重操作，这是要闹哪样？难道是要用这种方式来调节紧张的赛前气氛吗？让我们一起来搭一搭这对修乒坛 CP 飘的神操作吧。真深夜减发大作战，头发短了，实力长了，半夜三更，正常人都在睡觉，我们的世界冠军却在剪头发。莎莎和大头这波操作属实让人惊呆了，难道是为了减轻头部重量，提高击球速度，还是想要通过票头脑风暴笑来增强心理素质？有网友调侃道，这是要把头发和对手一起剃光吗？不得不说，这波操作确实有点消突然笑，但是作为职业运动员，他们对自己的形象管理也是相当上心啊。毕竟站在世界舞台上，既要技术过硬，也要颜值能打，这才是真正的跳又突又强。要其清晨炸鸡汉堡垃圾食品也能成为冠军餐。当我看到王楚钦在机场悠哉悠哉地啃着炸鸡汉堡时，我的下巴都要掉下来了，这可是世界冠军啊，怎么能吃这种高热量高脂肪的食物呢？难道是想用秀增肥秀来增加击球力量？但仔细一想，也许这正是他们保持平常心的秘诀。毕竟在高压的比赛环境下，偶尔放纵一下也是人之常情。况且王楚钦那瘦高的身材想必也不是靠一顿炸鸡就能毁掉的。有网友评论，王楚钦这是要用炸鸡的力量来炸翻对手吗？哈哈，这个脑洞开得我给满分。婉儿白衣飘飘，莎莎的软萌杀伤力。说到颜值，就不得不提到孙颖莎的白色羽绒服造型了，这身白得发亮的装扮简直是把软萌两个字诠释到了极致。在机场的灯光下，莎莎就像是一个从动漫里走出来的小仙女，让人不禁感叹，这哪里是世界冠军，分明就是邻家小妹呢。有网友打趣道，莎莎这是要用可爱来征服对手吗？我觉得很有可能，毕竟谁能对着这么可爱的对手下得去手呢？时间管理大师，睡觉、剪发、比赛一个都不能少。看到莎莎和大头在如此紧凑的赛程中还能抽空剪头发，我不禁对他们的时间管理能力肃然起敬，这哪里是在打乒乓球，简直就是在打时间差啊。有网友调侃，这两位是把24小时掰成48小时用吗？我觉得很有可能，也许这就是他们能够在赛场上反应如此迅速的原因。赛前放松，亚历山大 VS 佛系应对，从他们的这些举动中，我们可以看出国乒选手们面对即将到来的亚锦赛采取了一种相对轻松的态度。这种看似不务正业的行为，其实可能是他们缓解压力的一种方式。毕竟作为世界顶尖选手，他们肩负着巨大的期望和压力，在这种情况下适当放松反而可能会带来更好的比赛状态。有网友说，这才是真正的高手风范，越是大赛越是淡定。我觉得这话说得很有道理，也许正是这种看似随意实则自信的态度才是他们屡屡登顶的秘诀。那么面对即将到来的亚锦赛，我们的乒乓球健儿们会有怎样的表现呢？是会像他们炸鸡汉堡一样大杀四方，还是会像莎莎的白衣一样轻盈制胜？让我们拭目以待吧。最后我想说的是，无论是深夜减发还是早餐吃炸鸡，这些看似不专业的行为背后，其实折射出的是运动员们对生活的热爱和对比赛的自信。他们用自己的方式诠释着 Pure work lives 笑，让我们看到了冠军的另一面。也许这才是真正的冠军之道，在紧张的比赛之余也不忘享受生活的乐趣。毕竟只有热爱生活的人才能在赛场上绽放最耀眼的光芒。